返乡初期，减少与家中老年人，尤其是合并基础性疾病者的接触，做好健康监测，当好健康第一责任人。疫苗要接种，尽早接种新冠疫苗，符合条件者尽快接种第二剂次加强针。主动报告出现发热、咳嗽等相关症状，可向村卫生室、乡镇卫生院、社区卫生服务中心进行咨询。抗原检测检出阳性，及时向村委报告。无症状感染者、轻症病例，居家治疗，不外出。症状明显的，做好个人防护后，及时到发热诊室就医。用药要科学，退烧药与复方感冒药不要一起吃，多种退烧药不要超剂次吃。口罩要佩戴，外出时一定要坚持正确佩戴口罩，口罩连续使用4到6小时，或出现脏了变形时要及时更换。人员少聚集，红白喜事减半，日常少串门访友，赶集时要做好个人防护，环境要清洁，自觉打扫房前屋后，每日开窗通风2到3次，每次20到30分钟，定期清洁消毒厕所内卫生洁具和地面，定期对动物棚舍消毒，做好垃圾清理。居家隔离人员废弃口罩及生活垃圾包扎好，丢弃之前做好消毒，